最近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安安竟然长癣了。好在家里常备的有药，因为这个药里面含有酒精，所以喷完药之后，我就给它戴上了伊丽莎白圈。谁知道猫咪一戴上就不开心了。好了，就给你摘了哈。等猫咪上的待了几个小时之后，我感觉药水干的差不多了，就走过去准备给它把伊丽莎白圈解开。给它戴了个圈圈，我感觉它委屈惨了。它下午都没有精神，一直在睡觉。要不我给你摘了吧？你摘了，但是不可以舔你的伤口哈。听到没有？最后我想说，猫癣是猫咪最常见的皮肤病之一，买点皮特芬或者真菌克星喷几次就好了。还伸个懒腰，不许舔，舔就给你戴上，听到没有？舔的话就给你戴上，那个要有酒精，舔了你要流口水的，看到不？